我现在手上拿的是 C919的飞机模型，这个尺寸够大吧？这还不是最关键的，最关键的是它竟然是由积木拼成的。这款 C919积木不仅仅是一个玩具，它更是我国自主研发、拥有自主知识产权的喷气式商用客机的缩影。C 代表我们伟大的祖国 China， 而9则寓意着长久与稳定，19更是象征着它出色的载客能力，最大可承载190人。再来说说这积木本身吧，长度达到了40厘米，宛如一架真正的飞机在眼前。尾部那独特的蓝色与绿色的涂装，加上 C919醒目的标识，都让人很震撼。小细节也特别多，配有起落架，头部还可以快速拆卸，可以很直观的看到驾驶室与机舱的风貌。尽管客舱内部没有任何内容，但这恰恰是它的魅力所在。玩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，打造自己独一无二的空中行宫。不得不说啊 ，Top Toy 的大国重器系列真的让我为国产积木的精湛工艺而自豪。放在桌上，它不仅仅是一个摆件，更是一个展示我们民族骄傲的象征。